肝呐、啊，所以它会先有一个不可，哦，胆汁填血，它血小小很奇怪，没有很清楚的，只不是那么容易。那那个那个永和上市的，就是确定，就是说吃了一混起就没有办法上了。对，就是说，如果礼拜六弄好，就是我们下个月开始，礼拜一挪到这边了。好了，那就看姻缘了。你看缘起了，那缘在姻缘下，随顺缘起就好了。看缘起的。对呀、啊，没有跟人家争，没什么好争。你跟一般的不懂的人讲道理没有用，他听不懂。对呀、啊，他不知道，不知道你讲的内容。对呀、啊，因为他也不晓得我讲什么，他只有自己概念性，完全说对跟错。也一切无有情，以最恭敬、最虔诚的心，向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菩萨、本尊、上师、护法、圣众、至诚、行三世礼，临时再问句，三问句，请坐下。以很同理心的动机来学习这一堂课，我们就皈依发心，三次，我们起念：诸佛正法贤圣三宝尊，从今直至菩提，我皈依。我以所修闻法诸资粮，为利有情，故愿大劫成。诸佛正法贤圣三宝尊，从今直至菩提，我皈依。我以所修闻法诸资粮，为利有情，故愿大劫成。诸佛正法贤圣三宝尊，从今直至菩提，我皈依。我以所修闻法诸资粮，为利有情，故愿大劫成。好，各位同学，大家身心安康，吉祥如意。好，早安。阿弥陀佛。好，我们上次的进度在308页。我问内构啊，各位已经讲过，但是文字上还没有消哈。那这里啊，就是上到这里。那这里是释构的内涵，那些释构的是密续所说的的大概的一个总结啊，但不是代表一切供养都不为这四个供养啊，这是藏系的规矩。所以外供啊，雪水、花香、灯烛、果月。那这样的话呢，是不是有没有包括雪水、花香、灯烛、果月的供养呢？有没有？就说法供养这边就没有了。法供养，哎，就是你对学习佛法的这种感受，这个就没有包括里面。好，这个就是很多，这是一个大概一个总结，但不是代表一些供养，一些含涉在四个供养里面。好，我了解一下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来，三分钟，一小问题。两边要双运啊，它的意涵是这样。但是我想请问一下师父，就是说，比方说我们讲说这个，如果用这个踏入灵根处的那个理路去观想的话。